我嘛分享我家己的经验。我咧读大学的时阵，有想过要去做小工，因为会惊钱无够用。但是后来我决定时间留予教会参加聚会甲服侍。每一摆到月底的时阵，看起来钱计是无够用啊，但是真奇妙，神拢有伊的安排。有时阵真感谢主伫月底的时阵得发票。有时阵会有亲戚予我红包，有时阵会有教会人就请食饭。虽然生活毋是讲足好野的，但是将来就无欠缺、无缺乏。马太福音嘛安尼写着讲，马太福音6章33节，恁所需要的这一切物件，恁的天父是知影的。恁爱先求神的国甲神的义。其他的这物件拢要加予恁啦。